由日本科学家研发的全球第一颗木质卫星即将在下个星期二发射升空。这款首开先河的木质卫星在完成任务之后将会进入大气层燃烧，到时只会产生一点的生物降解灰。这不仅可以降低太空垃圾和残骸污染问题，那今后相关的木料还可以用在月球和火星的探索计划中。木を切ってですね、板材にして、でそれをこう加工すると、でその時間約だいたい1ヶ月ぐらいでしょうか。でそれでこの板材ができてきたやつを今度組み立てて、まあ、他のこの中には電子基板が入っているわけですけれども、そういうのと組み合わせるのにですね、組み合わせて試験するのに約1年かかっています。这颗手掌般大小的立方体木质卫星名为 LignoSat， 是以拉丁语木材一词命名。它的边长10厘米，重大约1公斤。使用的木材是日本桂木，而且采用传统工艺技术，不使用螺丝或者是胶水。这颗木质卫星由京都大学和日本伐木和住宅建筑商住友林业共同研发，并在下个星期二搭乘 SpaceX 公司的任务飞船前往国际空间站。几个星期之后呢，这一颗木质卫星将释放到距离地球约400公里的轨道上停留6个月，以测量木材是否能够承受每45分钟从负摄氏100度波动到摄氏100度的太空高能辐射与剧烈温差的极端环境。